举头三尺有神明，千万不要做触碰法律底线的人，否则必将得到严惩。最近刚结婚的李明，因为一件事情特别闹心，那就是他的新婚妻子在结婚当晚没有落红。在李明的再三追问下，李明的妻子芳芳终于道出了实情。原来，芳芳在电子厂上班的时候，被迫被领导欺负了3年，而且还不止一位领导曾对芳芳胁迫、捅瓶子、下药、拍照，统统试过，各种层次不穷的手段，让芳芳无法忘记这段过去，简直是终身噩梦，不堪回首。我觉得没脸见我老公了，我太对不起他了。芳芳哭着对我们说，那些人就没把芳芳当人对待，完全只是做那事的工具。李明也表示，对于这件事情一定要维权到底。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这话还要从3年前说起。那个时候芳芳才18岁，因为学习成绩不好，早早地进厂打工。工作是车间流水线，吃住都在厂子里。由于芳芳容貌出众，很快就被组长詹某某看上。在芳芳进入电子厂的第1个礼拜，詹某某便以工作聚餐为由叫芳芳去吃饭，期间频繁举杯给芳芳灌酒，手还在芳芳的身上乱摸。虽然芳芳很排斥詹某某的行为，但由于社会经验不足，再加上詹某某已有家室，所以芳芳也没有多想，很快就被詹某某给灌醉了。灌醉之后的芳芳被詹某某将其强行带到了男职工宿舍，在一张无人的床上发生了第1次不正当关系。因为酒后无力，再加上害怕，芳芳整个过程只觉得浑身僵硬，毫无抵抗之力，完全在惊恐之中度过了这一夜。事后，詹某某还拍下了芳芳大量的照片作为要挟，要求芳芳今后听从自己的指挥，否则就会把照片散布在工作群里。可怜的芳芳不知所措，只好委曲求全，但她没想到，只因为自己一时的软弱，给她留下了长达3年痛苦不堪的回忆。回忆起当时的场景，芳芳依旧历历在目。当时组长把我那啥，我怕极了，要他住手。可是组长非常凶，还很急躁，我感觉他像是要把我掐死，对我吼：“你要是再乱动，我就弄死你。”可怜的芳芳在这个时候只能无声地哭泣。而酒后的詹某某也不管芳芳还是第1次，像饿狼一般一口咬了芳芳。随着一阵痛苦的悲鸣，就这么稀里糊涂的，芳芳失去了最宝贵的第1次。笔者问芳芳，难道就没有别的同事来阻止詹某某吗？芳芳稍回忆了一下，重重地点点头。有，因为事发地点是在男职工集体宿舍，免不了会有人进来。当时有一个男同事回宿舍拿东西，正好撞见，对着他就大喊了一声。可即便是有人撞破，依旧没有挽回芳芳被詹某某强行占有的命运。我记得他喊了一声，组长就停了下来，可是他看清楚是组长，就被组长吓跑了。我很想他能帮我，但是他没有。在芳芳的叙述下，我们得知詹某某平时在电子厂很凶，还打过人。他管理的这一组员工，没有一个敢反抗詹某某，甚至那些人为了不得罪詹某某，前半夜都没有人敢回来。在接下来的4个小时，詹某某变着花样的折磨芳芳，让她死去活来的。李明表示，像这样的恶棍，自己一定不会放过他，为自己的新婚妻子讨回一个公道。而芳芳接下来讲述的却更叫人叹为观止。组长一直到后半夜，酒醒得差不多了，他才离开。我本来想揭发他，可是组长恐吓我，说他认识很多人，如果我敢揭发他，就让我生存不下去。另外，他也表示，如果我不去揭发他，他今后可以对我多照顾一点，让我在厂子里过得舒服些。那他后来对你照顾过吗？笔者问道。芳芳苦涩地摇头，
没有。詹某某见芳芳好欺负，根本没有按照承诺的对芳芳在其他方面照顾，反而变本加厉。芳芳表示，在厂子里工作是可以自由选择加班时间的，按照多加班的时间给予一定的加班费。但詹某某经常因为生产任务重，反而叫芳芳加班比别人多，等芳芳辛苦完成工作以后，还要拖着疲惫的身体被詹某某带到办公室满足他。他经常让我加班以后不要回宿舍，去他的办公室。自从詹某某发现芳芳极其胆小之后，就会找借口在办公室留宿，而他的目的就是为了欺负芳芳。芳芳说，詹某某是有家室的，而且嫌去外面开房太贵了，就在办公室的沙发上对芳芳进行欺负。他非常粗暴，根本不管我愿不愿意，只要进去，他就让我躺下。在芳芳的记忆里，詹某某办公室的大门就像是地狱的入口，每次看到那扇门，芳芳的腿都打哆嗦。玩的花样也不是一般女孩子能受得了的。李明愤怒地表示，詹某某就是个骗子、恶棍，这样的人就该千刀万剐。他一共欺负了你多长时间？笔者问道。3年。芳芳痛苦地答道。你说3年之中还有别人欺负过你，你可以详细谈一谈吗？在芳芳的口中，笔者听到了大量更耸人听闻的事情。詹某某为了达到长期占有芳芳的目的，经常性地对芳芳进行威胁、恐吓。芳芳最害怕的是詹某某曾经说过，如果敢有离开詹某某的想法，他就会杀了芳芳的全家。这句话让芳芳再也不敢生出背叛詹某某的心思，只好全心全意地听从詹某某，完全满足詹某某各种变态的要求，以求全家平安。看着如此听话的芳芳，詹某某满意极了。本来芳芳以为自己只要乖巧听话顺从着点，被詹某某一个人长期霸占也能忍耐，谁知道詹某某还邀请了别人来一起分享芳芳，这是任何女人都无法答应的事情，何况还是一个18岁年纪轻轻的女孩子。那一天晚上，在办公室里的沙发上，詹某某在芳芳身上心满意足之后，跟芳芳商量着，你能不能过几天陪陪咱们厂经销部的邹主任？詹某某的话音刚落，芳芳就惊吓得杏眼圆睁。这位邹主任，芳芳也是见过的，他是经销部的副主任，年纪都有50多，再过几年该退居2线了。上了岁数的邹主任看起来还硬朗，但毕竟是快步入老年人了，头上谢顶，就是一个糟老头子，脸上戴着副眼镜，看起来斯斯文文的，没想到竟然要芳芳去陪他睡觉，真是个道貌岸然的坏人。不，芳芳百般不情愿，可这样的拒绝反而彻底惹恼了詹某某。谁给你选择的权利了？我叫你去，你就得去，否则不会叫你好过的。这话是詹某某的原话，同时还捏住了芳芳的下巴，往芳芳的嘴巴里吐了一口唾沫。可就算受到这样的威胁和欺负，芳芳却像是铁了心一般，坚决拒绝这样的事情。我可不去，我被你一个人欺负了，你不能叫我再被别人欺负。詹某某刚刚就像喘着粗气的泄气皮球，一瞬间，现在反而却像个暴怒的大猩猩，立刻跳了起来，顺手拿起了一个桌子上摆放的啤酒瓶，狠狠地教训起了芳芳。老子问你，你到底去不去？詹某某大手死死地捂住了芳芳的嘴巴，另外一只手握着啤酒瓶，胡乱地捅了起来。芳芳痛苦地哀嚎，但声音却被詹某某用手给塞回了喉咙里。在詹某某1多小时的折磨下，芳芳只好委曲求全，痛苦地答应了下来。行，我去，求你别这样了。呜呜呜！原来詹某某肯这么大方地叫芳芳去陪邹主任，完全是因为他想调动到经销部，而能不能调过去，
完全是邹主任点点头的事情。再过2年，邹主任就要退居2线了。借着芳芳，詹某某说不好能爬到邹某的位置上，而芳芳只不过是一个利用工具而已。心想事成的詹某某，芳芳同意之后，这才肯停止自己对芳芳的折磨，而芳芳的心里却充满了悲凉。隔了1个星期，邹主任似乎等不及了，竟然亲自到车间看望芳芳，似乎芳芳就是他迫不及待想要得到的猎物，先来一窥究竟。那天芳芳正在车间工作，就看见邹某在詹某某的陪同下，假装经过一般的从芳芳身边路过。芳芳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就是咱们厂的邹主任，还不快叫？因为芳芳只见过1次邹主任，还是在很远的地方看见过，而这次就站在面前，才发现邹主任比他的爸爸还大不少。让自己去陪这样的男人，芳芳心里死活不愿意。詹某某火了，但邹主任还算体贴。算了算了，看把小姑娘给吓的，老詹你这个毛病得改一改。邹主任表面看起来还算斯文有涵养，但他今天来的真实目的，就是来看看詹某某口中愿意陪他睡一觉的女孩到底是什么姿色。芳芳回忆邹某当时看自己的眼神说，他看我，看着我就像是要恨不得把我一口吃掉。他还拉住我的手说了几句话，说今天是过来看看，礼拜天的时候带我出去玩好不好？我本想说不好，但被组长的眼神给吓坏了，只是拼命地抽手。在邹主任的眼里，芳芳看见的只有一种神情，那就是贪婪。那么你可以说说邹主任带你出去的事情吗？笔者做着详细的记录，偶尔会抬头看向芳芳。可以说说吗？芳芳低头不语，脸都要埋在怀里了。能不说吗？看来芳芳还有难言之隐。但李明却气坏了，你就说吧，有啥不能说的，让记者曝光出去，让他身败名裂。笔者小心地问道，是不是不太好说？那换个问题，你可以谈谈这个邹主任到底是个怎么样的人？但这个问题，芳芳也有些回避，脸色发红。我不想说，他可以吗？不行，必须说。李明也似乎猜到，这个邹主任对芳芳做的事情，或许会比詹某某有过之而无不及。在李明的多次追问下，芳芳才咬着嘴唇，吞吞吐吐地说了下去。礼拜天的前1个晚上，组长把我带到了他的办公室，让我和他睡觉，顺便叮嘱我明天邹主任那边应该怎么应对。他告诉我，别看邹主任年纪大了，但老当益壮着呢，再加上中年丧妻，一直未娶，憋了满腔怒火，到时候可能会都发泄。从芳芳的口中得知，这位邹主任精力旺盛，自从得到了芳芳之后，似乎永远没有满足的时候。第2天，邹主任果然按照约定的时间，把芳芳从詹某某这儿带走了。邹主任开了一辆帕萨特，我一上车他就摸我。因为分享芳芳的事情，詹某某跟邹主任早就说好了，所以邹主任接到芳芳一点都没客气。从芳芳的口中得知，邹主任接到芳芳之后，直接就拉着芳芳去酒店。在途中，因为芳芳长得太好看，实在按捺不住自己，把车停在了河边没人的地方，想将芳芳占有。我跟他讲别这样，不过因为动静太大，有人过来往车内看，邹主任才不情愿。他这个人要脸面，不像是组长那样粗暴。后来他就说直接去酒店吧。邹主任拉着芳芳去了酒店，开好了房间，带着芳芳走了进去。一进入房间，邹主任就彻底控制不住了。在这间酒店里，芳芳再度被眼前的老男人给欺负了。我当时很乱，邹主任扑过来，我一点都不知道该怎么办。所以你没有反抗？笔者有些诧异地问道。芳芳点头，我不敢反抗，而且当时邹主任太快了，
我还没反应过来。我说你不要这样，你别这样好不好？芳芳想叫邹主任别这么着急，说完话，邹主任就不管不顾地把芳芳给欺负了，有几下顶得生疼。事后，邹主任说了一些有关他的情况。原来，邹主任这个人还算洁身自好，自从妻子去世以后，一心扑在了工作上面，也没有发展其他的男女关系。但邹主任毕竟是个正常的男性，也有自己的需求。詹某某找他调动，看出了邹主任的空虚，将可以把芳芳送给邹主任的事情一说，邹主任就神差鬼使地答应了。你的年纪比我女儿还小10多岁，小芳，我真是没控制住，对不起啊。邹主任坦言自己有些罪恶感。看着年轻貌美的芳芳，邹主任说：“以后我一定会对你好一点的，今后你就跟我保持这种关系吧。”从早上9点一直到中午12点，邹主任一直没有停，直到两人筋疲力尽，睡到了下午4点之后，芳芳才被邹主任带着去外面吃了些东西，还给芳芳买了一套新衣服。我其实不恨邹主任，他是那些人之中对我最好的，也是唯一一个没有伤害过我的人。自从跟邹主任产生了这种不正常的关系之后，邹主任每个礼拜都要带芳芳出去一次，而这个事情，詹某某也只能眼巴巴地看着。芳芳说，那一次她是很痛苦的，可这一切却都让詹某某看在眼里。你是不是以为那个老头就可以不把老子放在眼里了？告诉你，你一辈子也逃不出我的手掌心。邹主任走了之后，詹某某就把芳芳带回了电子厂，反手锁了办公室的门，营养品丢了满地。虽然调动的事情，邹主任已经答应了下来，可这一转眼3个月都快过去了，邹主任就是不办事。詹某某觉得说不好，芳芳在邹主任的耳边吹了耳旁风。此刻的芳芳拖着疲惫的身体，还要忍受詹某某的粗暴指责，苦不堪言。组长，我没有。詹某某给了芳芳一个响亮的耳光，老子这就让你知道我的厉害。芳芳刚做完手术，吓坏了。医生说过，最近不要做那些事，但架不住詹某某的粗暴，只好忍着剧痛，麻木地等待着詹某某完事。还好没有发生什么危险。事后，詹某某强迫芳芳签了一份声明，上面写着芳芳自愿当詹某某的那啥，而且发誓在这期间不能找男朋友，也不能拒绝詹某某的任何要求，否则要赔偿詹某某100万巨款，这是不合法的。李明表示，这根本就不合法，而是一张废纸。现在这个声明还握在詹某某的手里呢。芳芳休息了大概1个礼拜，邹主任就开始又带芳芳去酒店了。芳芳，你休息好没有？你就可怜可怜我这个糟老头吧，还能有几年的旺盛精力？邹主任抱着芳芳说道。邹主任，组长让我问问你，他的事情什么时候能给办？芳芳一边接受着邹主任的无限精力，一边帮詹某某打听事情的来龙去脉。等一会我告诉你。邹主任拼命着，等彻底败下阵来，才把事情的原因说了出来。你们组长的事情，我跟上面提了，但是没同意，因为郑主任想要安排个亲戚进来。老詹的事情，你让他再等等。不巧的是，正好经销部只剩下了一个空缺，而这个空缺也被人顶了。看来邹主任的权力还是有限的。回去之后，芳芳免不了被詹某某一顿臭骂，拿来做撒气的玩具。而这个事情也让詹某某对邹主任心生不满。好你个姓邹的，你缺女人，老子给你送，现在连这个机会也不肯给我争取。詹某某知道邹主任恐怕没有那么大的能力，暗中跟邹主任有些疏远了。但芳芳依旧还会被邹主任带去酒店开房。按照詹某某的话来说，现在得罪邹主任还不是时候。
芳芳被他们2个人轮番凌辱，也搞得疲惫不堪。过了一段时间，邹主任来接芳芳，却发现芳芳没有如约在詹某某的办公室等待自己，打电话也没有打通。那么此刻的芳芳到底在哪里呢？那一天白天，我被组长送给了别的男人。说到这里的时候，芳芳忍不住流下了泪水。原来詹某某通过其他关系找到了一个叫朱永达的男人，他是新飞扬集团的副总，正是芳芳所在电子厂的最大经销商。如果能够求得朱永达的帮助，那么这位神通广大的朱总给电子厂那边施压，詹某某必然会调到他想要去的任何位置。作为交换，詹某某将芳芳当作礼物送给了朱永达一晚上。哈哈哈，小美女，别跑啊！今天非得让你永生难忘。朱永达在自己的家里挡住了惊慌失措的芳芳，像是提着一只可怜无助的小羊羔，掐着后脖压进了卧室。朱总最喜欢折磨女人，他说他听到女人哭的声音就跟打了鸡血一样。芳芳恐惧朱永达，就跟害怕詹某某一样，因为他们2个都有一个共同的爱好，那就是喜欢对芳芳施暴。朱永达把芳芳带到了卧室，绑成了个粽子，然后用皮带狠狠地抽打她，让芳芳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。而朱永达却很享受这种感觉。他说，看到芳芳每次不同的表情，都会感到浑身跟过电一样爽。就这样，被朱永达折磨了一晚上，第2天才被詹某某接走。詹某某打了车，带着芳芳回到电子厂的门口，正好遇见了邹主任。芳芳，你怎么了？脸上好像有伤。邹主任马上关心地走了上去。我感觉邹主任跟他们不同，他真的很关心我。这3年，有时候我挺感动的，也许邹主任对我有一点感情。每当芳芳回想起邹主任的时候，表情都很复杂。而李明听到这些，则很愤怒，但他也不得不承认，邹主任确实要比詹某某和朱永达好一些，但绝对还达不到可以原谅的地步。在这个问题上，李明跟芳芳产生了一些分歧。回忆又被拉到了当时电子厂的门口。邹主任看到芳芳脸上好像有伤，还曾哭过，马上关心地走了过来。刚刚想要把芳芳拉近一点看看，却被詹某某蛮横无理地打断。老邹，芳芳是我的人，你跟她有点过了吧？玩了大半年了，你还玩出真感情来了。面对詹某某的无情嘲讽，邹主任也很震惊。这是怎么搞的？你跟我说清楚。詹某某并不想继续回答邹主任的问题，而且一把将邹主任推倒在地。你听着，芳芳以后可以让你每个周末带出去，但是从今天开始，我需要你办的事情，你必须给我办好，否则我就把你们俩的事情给捅出去。因为攀上了朱永达这个高枝，詹某某也开始不把邹主任放在眼里了。你好吧？邹主任本想呵斥詹某某，但一想到如果这个事情被捅出去，可能要面对的种种问题，顿时蔫了。看到邹主任这样，詹某某哈哈大笑。此后，芳芳几乎被分成了3份，除了礼拜周末的时候能被邹主任带走之外，还要去朱永达那边。只要朱永达有兴趣了，就会给詹某某打电话。而詹某某也并没有因为这些放过芳芳，晚上偶尔也会把芳芳叫进自己的办公室。有几次，芳芳因为要去朱永达那边，也顾不上邹主任了。在芳芳记忆最深刻的地方，记得有一次，邹主任在酒店的房间抱着芳芳哇哇大哭。芳，你是我心头的肉，手心里的宝，我怎么能忍心看着你被他们？可我没有办法呀。邹主任，我知道你不好办，还叫我邹主任、邹哥。芳芳对邹主任的感情渐渐开始变得奇怪，如果没有詹某某的胁迫，或许陪着邹主任度过他的余生也未尝不可。
那天在酒店的房间里，他跟邹主任并没有发生什么关系。可好景不长，很快芳芳又被朱永达给叫走了。朱永达非常喜欢这个年轻的女孩，临出门的时候，芳芳眼里饱含热泪：“我走了，去吧。”邹主任垂头丧气地坐在椅子上，就像是失去了神采。“邹哥，我不怪你。”这是芳芳内心的潜台词。詹某某打了芳芳好几次，但芳芳就是不为所动。看着眼前3年内唯一一次倔强的女孩，詹某某也动摇了。他很怕芳芳生下孩子，到时候纸包不住火。可他同样也很难阻止芳芳想要当一个母亲的决心。于是詹某某找来了朱永达商量对策。“我看这么办吧，就让她找个男人嫁了算了。”朱永达似乎对芳芳失去了新鲜感，两人一拍即合，当下决定把芳芳嫁了。不过他们依旧不打算放过芳芳，逼着芳芳答应，以后嫁人了也要按照他们的指挥，随叫随到。就这样，芳芳经人介绍认识了李明，并且迅速闪婚。而李明不知道的是，芳芳跟自己约会的时候，还要随时被詹某某传唤到任何地方，接受他的欺负。结婚的前一夜，芳芳被詹某某叫到了朱永达的家里，2个魁梧的男人对芳芳进行了疯狂欺负。他们叫芳芳披着明天要穿戴的婚纱，整晚的疯狂也是前所未有的，把芳芳几乎折磨得精神崩溃，导致在婚礼现场频频出现意外。本以为结婚之后的芳芳还得任由他们摆布，由于芳芳昨天夜里被折腾了一晚上，精神已经涣散，再被李明如此质问，当下大哭崩溃，把所有的事情一股脑的全道了出来。李明这才找上媒体，希望将此事曝光。那么今后你们打算怎么办？笔者对芳芳的遭遇深感同情，也不由得担心这一对新婚夫妇会因此分道扬镳。我打算让芳芳把孩子生下来，虽然孩子不是我的，可孩子毕竟是无辜的。李明大度地表示，他很爱自己的新婚妻子，就让那些事情过去吧，眼下重要的是过好自己的生活。芳芳也对未来做了些规划，她非常喜欢小孩子，这个既然不是自己老公的孩子，但以后可以给李明再生一个。同时，芳芳也希望尽快拿到精神损失费，这样也可以跟李明买一套大点的房子，提前为2胎做准备。至于肚子里的这个孩子到底是谁的，芳芳不愿去鉴定。最后，小编也衷心的希望这对夫妻俩能把过去的事情彻底忘记，展开关于自己的美好生活，并且劝告那些有邪恶想法的人，举头三尺有神明，千万不要做触碰法律底线的人，否则必将得到严惩。